唔过咧都压下两个时态吼，大家都知哦。比方讲，做的用两位底部度，用哪条两位都得用到对话式嘅 AI， 像係自动语音编审、自动语言处理、自动语音编审，还有像係乜嘅咧？比如大家有從頭會打嘅客服電話有冇？比如講嘅數據嘅，下你錄卡，也乜嘅打電話過去，就佢係唔講請你說出您的電話號碼。你就會老爺電話號碼波本給啲，下半就講請說出您需要的服務項目。好，你就一講出來，佢就馬上做嚟彈嘅事，馬上就做得知道。好，兩面上係一種服務哦。因為講唔多人家是係無法度大師嘅人，因為講唔看唔到嘅人，你有一篇文章，你想要請人睇人念出來。你就用這種方式，這也是我們在審法地圖就做得用得到哦。比如講像 TTS 在產業的應用當中有哪多東西咧？比如第一隻醫療空間，因為大家出親無限，大家知啦醫療業吼真緊同艱苦同辛苦吼。故說你透過那個自然語言的處理吼，訓練嚟打最久嘅機器人，對個嘅醫療專業人員很短缺啊，欠人啊。韓國人唔拉，故所咧，我開發用大水果嘅機器人，一開始喺糖人嘅省，也講用那個去糖度講，你到底用幫你處理，金融服務咩係啊？好，再來還有一隻加速那個程度學習，用幫你呢？比如講都有下嘅那個 GPU 學佢做的，佢意思電腦當中嘅大腦嘅中央處理器，就去訓練佢嘛。好，唔過沙下來吼 ，GPU 變做係訓練一個神經網絡嘅第一個平台，因為咧佢做得執行係哪叫？你個面前動到嘅課程地方都要講到吼，一般吼訓練太體係用 CPU 較多，唔過另外訓練嘅聲音模型家下，需要用到係 GPU， 加的呢 GPU 嘅訓練過後啊，做得本來嘅語言嘅模型係哪自然係哪豐富，吼。大家可能先想一下，想一下，你到日常生活地圖有哪度需要用到那個文字變語言嘅功能吼？第三隻技術，咩做得講技術，技術，第四隻。程度學習，深度學習，文字轉換語言嘅技術，做得應用到程度學習嘅領域。文字轉換語音的技術可以應用到深度學習的領域。